各一个 part 之前的流程之安全检查。CNC machining 前的准备工作是确保加工过程顺利进行的关键步骤。这期我们来到了准备工作的最后一步，也就是安全检查。在切割前，我们需要对 CNC machine 进行全面检查，确保所有的机械部件，比如导轨、主轴、刀库、冷却系统、安全设备的运转正常，以及拥有充足的润滑剂和冷却液，并且在操作区域内没有不相关的人员和物体。接下来，我们将运行一轮 dry run， 主要是在没有工件的情况之下，验证 CNC program 的运行是否正确。最后，操作人员也必须佩戴适当的防护装备，像是护目镜、手套、防护鞋，来保护自身安全。CNC machining 前的准备工作是确保加工质量和操作安全的关键步骤。通过全面的安全检查，我们能够确保生产过程顺利进行。最适合你的技术才是最好的技术。还在等什么呢？赶快来联系我们，了解我们的 training program 吧！点赞关注，让你成为你老板的老板。